在工地日入260的打工人，上下班一天的美好生活是如何度过的？准备好，我是贾丹。美好了一天就从打磨喷漆开始，今天是最后一天，孩子们，这6户的最后一天。现在是早晨前6点20，孩子也刚上学走。俺家郭总起床吃饭，郭明阳，6点半了，起吧。俺今天早晨喝了西红柿鸡蛋汤，这还有夜店剩2鸡蛋，剩个煎包的。现在吃饭我也不等俺家郭明阳了，因为他吃饭快，早晨前他吃2口都饱，我吃不饱了，他光催，他还急了哈，光爱吵我，把这鸡蛋溜溜吃了，把这个煎包再吃了。我就说，我早晨吃人饭量好也是因为啥吧？早晨起得早。他咋还不出来了呀？听着像出来了。郭明阳，我胳膊都举来累了，还不出来嘞？嗨，不行了？不行了，快点吃饭啊！现在发芽洗脸子们，你看我牙白吗？啊，真白吗？还用这个牙膏。哎呦，走吧。走吧。哟，今天有结婚的了呀？吃一不？去吧，好几个嘞，怪好嘞。郭明阳，重新结下的婚吧，咱俩。郭明阳，你刚才说啥？我的前夫妹啊，冲了亲来，不说你都歪了。你真是个大聪明，到这个都不想下车，光在车上歪着歇一天，还比干活强。换上正年，干完下班，干完下班，这是成天这一句话。干完下班，把干完俩都去了，直接下班。下班怎么又下班了？还是那个点，你看这一块，再换上俩眼，就跟那个狗一样。又出单。洗洗脸，吃饭去。这佛着念着又是夜天点，姊妹们，1点了。你看这脸上戴这个口罩累嘞。啥饭呢？喝面吧。省事儿，还快。要3碗面，重庆小面。啊，2碗是加点面给。啊，给我倒点卤菜呗。这豆腐干咋卖的？1块。拿1块呗。要个卷煎。要个卷煎吧。拿个小香肠。又是2个菜，算不算？给我拨点哈。都给你。管。我吃个橘子。我今天早上牙拿3橘子，你吃不？不是啊，我不吃我自己吃。俺家买的水果姊妹们，俺家郭明强轻易不着。基本上都是给我自己买的。好吃吧？你看着，我的面上来了。郭明强，你今天火真能大。你不给喝了肉？我给他不拉，给你加面，还怕不够喝嘞。我给你吧。我不要，我这都够了。放点辣椒，我也放点。来个小肠。这个黄瓜，老板说来这1碗面是6两，然后给郭明强他俩又单独加的面，你看这是称好的，他俩的量不少，喝不了一会儿倒给我，给你吧，你先喝，一会儿再给我。说实话，子们这一大碗面10块多嘞，8块钱都列饱了。我得给你点，我真吃完。给我点，你从桌子这个，你说的不下5遍，给我点啊，给我点，完了吗？这都喝完了啊！姊妹们，你别看俺家郭明强长了5大餐出来，还没我吃的多嘞。3饭是吃完了。你弄啊？啊，又没吃完。哎呦，多了。我也吃完了，就汤没喝了。买去了？我不吃。本来想着，吃杯饭买点啥吃嘞，这一回不买了，已经我都干饱了。我听见他在后边喊我了，走快点啊！走快点！你说啥？咱们走大黄狗。可以，你看这俩小孩在这分糖吃嘞。你要个一碗。我也想给他要一个。吃完饭没了事儿，换上衣裳都开始干。走，赶快上下班。
怎么样？今天下班走。是的。对呀。你看见吗？人家楼里边灯都着了，马上都黑了。你快点脱衣裳走吧，西西。回家回家。到家怎么办？第一件事先擦电热毯。俺家郭明强来到家管清理来，他过来他扫地来，叫我给他撸撸，偏偏他清理。第二件事洗澡。第三件事做饭。今天剩了鸭血炒吃了。你看你这个没道理。郭明强喊我翠花大婶。杀猪。走，开启美好时光，做饭做饭。郭明强把辣椒切了，和面筋青菜一块炖的，别动我。郭明强，郭明强，你为啥肚子瘦不得不瘦？你为啥不能说？你不能为啥不炒面啊？就是下葱姜辣椒，中间酱1小勺，鸭血下锅，面筋放里边。行吗？行，菜放里面炖一把。郭明强，这一个菜够吃了不？你啥意思啊？再炒个大葱鸡蛋呗。好呗。我剥大葱。俺家郭明强炒菜就是香。香吗？香。有对对吗？有点盐嘴飞的行。郭明强，你不当厨师科技了嘞，你天天做给我吃，对不对？郭明强把那乱炖出锅，乱炒。乱炒。开始炒鸡蛋，涨点豆油，再涨点香油，这样炒好吃。大葱炒鸡蛋出锅。吃饭了。你干嘛不积极，郭媳妇儿？快点！脑袋有问题。干嘛？一会儿吃饭了，我都来劲了。开！哟，吓我一跳。这小菜看着炒的都不能。还是我炒好吃，吃吧。乖。味道又对了吧？那不用说，今天这菜不合你的口，郭媳妇儿。炒成好菜不合口啊？好，别自打。最后要饭去，孩子今天喝的大米，俺接着喝白菜汤，知道吗？给，你白菜汤。你喝几碗？我今天喝2碗。喝你多了？快渴死我了！干一天活没过来，一口白没过来喝。忙的是啥吧？这还干到黑天天。明天都没事啊？不打磨了？明天不打磨，明天还得摸黑，你试试吧。开始。我一会儿你要不实在下，我不用爹给你炒了。不做简单。不做他的饭，饿着他。炒着饭。来个面筋。面筋可好吃啊，一咬一口汤。我有点累了。你要说他累了是不？确实累。你知道跟俺今天一天出多少力不你？他刚才刚说他累了，你要你听这一句，你累了不是？就累了哈，我帮弄多疼么？真招人辛苦见，你这是。吃吧，快点吃吧。我得坚持给你了。吃不饭啊？我饭锅，我拖地，我洗衣裳，不用你管。你接着吃米吗？分工明确。郭明强，泡没？我不喝了。你不喝，算我自己喝。怎么干杯？累了。喝的把家解解吧。我就喝着跟喝味儿这样，现在。你练出来了。练出来啊！来口鸡蛋。呀。郭明强炒的就好吃。我刚才吃那一嘴鸡蛋里面有辣椒。我出溜的。再喝2碗白菜汤，姊妹儿，美好的一天就结束了。关于这个白菜汤，姊妹儿，对于我来说，很好，第2天都透畅了。管用是吧？对，而且是也不费啥事儿。那个鸡的凉粉，白菜往里边一拌，愿意放点姜就放点姜，不愿意放姜就这样白白煮都管，你不用加盐。喝着都习惯了。拜拜，姊妹儿，明天再见，拜拜。